妻子借口同学聚会与前男友约会，咖啡厅里正聊得火热，邻桌突然有人咳嗽，他回头看见的人让他魂飞魄散。周六晚上7点，妻子林薇穿着那件我送她的香奈儿连衣裙出门，说高中同学聚会，香水味比平时浓了3成。我站在阳台，看着她的白色奥迪汇入车流，转身回书房，打开笔记本电脑，屏幕分割成4个画面，她手机定位、车载、GPS， 她闺蜜的聊天窗口，以及市中心蓝调咖啡厅的实时监控。她根本不知道，这家咖啡厅的老板上周刚成为我的合伙人。屏幕的光在黑暗中映着我的脸，4个监控画面分割了笔记本电脑屏幕，像一场精心编排的舞台剧的导播台。左上角林薇的手机定位，带个红点稳稳停在蓝调咖啡厅，已经47分钟。我送她的那部手机内置的定位芯片她永远不会知道。右上角车载 GPS 记录显示，她今晚的行车路线异常笔直，从家到咖啡厅，没有所谓的先去接闺蜜王婷谎言，从出发时就开始了。左下角王婷的聊天窗口，5分钟前她发来消息，陈哥，林薇刚给我发微信说今晚住我家，让我打掩护。我回了一个再加了句按计划行事。右下角是真正的舞台，蓝调咖啡厅的实时监控，高清镜头正对卡座3号，林薇坐在那里，穿着我上个月送她的香奈儿连衣裙，象牙白色，衬得她皮肤很亮。她说太贵重，舍不得穿，原来只是舍不得穿给我看。她对面坐着赵磊，我放大画面，赵磊比3年前胖了些，西装勉强裹住发福的腰身，手腕上的劳力士绿水鬼在镜头下反着光，那是我见过的表，2年前林薇说丢了的那块，原来在这里。他们点的美式咖啡已经凉了，林薇的唇膏在杯沿留下半个淡红色的印子，像某种无声的宣誓。她在说话，我打开音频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林薇的声音透过隐藏麦克风传来，带着我熟悉的那种受了委屈的轻颤。她最近越来越过分，半夜才回家，身上总有香水味。精彩，上周我连续加班赶项目，凌晨3点回家，她睡得正熟，我连澡都没力气洗，倒头就睡。哪来的香水味？赵磊伸手缚住她的手背，林薇没有抽开。薇薇，你跟着她太委屈了。赵磊的声音黏腻的像化了的糖。当年要不是他趁虚而入，我差点笑出声。3年前赵磊的公司因为财务造假濒临破产，是他自己连夜跑路去了外地，丢下林薇一个人面对催债电话。是我陪着他度过那3个月，是我拿出积蓄帮他还了部分共同债务，尽管法律上他根本不需要承担。后来我们结婚，再后来赵磊回来了，带着一个重新开始的故事。他昨晚又摔东西了。林薇低头撩起袖口，监控画面里他手腕上有一道淡青色的淤痕，那是上周3他说要换窗帘，自己踩凳子摔下来，我冲过去接住他时留下的指痕。当时他还笑我紧张过度，现在这成了家暴证据。赵磊的拇指摩挲着那道淤青，动作缓慢的刻意。林薇的身体机不可察的僵硬了一瞬，但没有躲开。畜生！赵磊咬牙，薇薇，你不能这样下去了，我这边项目马上要签，只要款一到，我立刻带你走，我们去南方。你不是一直喜欢三亚吗？可是，林薇咬唇，他手里有我的把柄。什么把柄？公司的股权文件。他的声音压低，他答应过，如果离婚会分我一半，但文件都锁在书房保险柜，密码只有他知道。完美的谎言，书房保险柜里只有我的遗嘱，受益人写的是他的名字，股权文件。我公司的股权3年前就转成了信托，他比谁都清楚。赵磊的眼睛亮了，那是猎犬看见猎物时的光，那就想办法弄到密码。他前倾身体，薇薇，你听我说，我已经计划好了，下周3他要去临时开会，走高速，天气预报说有暴雨。他没有说完，但意思太清楚了。我的手指在键盘上停了1秒，然后继续敲击，调出另一个窗口。赵磊公司这季度的财务报表，现金流为负，供应商的催款函堆了17封。他所谓的项目上周就被甲方毙掉了，他需要钱，需要很多钱，而林薇是他眼里最快的提款机。监控画面里，林薇在哭，没有声音，只有肩膀细微的颤抖，手指抵在眼角，动作标准的像演技培训班的示范。赵磊适时的递上纸巾，手在他后背轻拍，然后逐渐下滑，停在腰际。林薇的身体又僵了，但这次他侧了侧身，巧妙地避开了更进一步的动作，同时端起咖啡杯，用这个动作打断了暧昧的延续。聪明的女人永远知道在什么时候给出甜头。
又在什么时候设置边界？可是赵磊，他放下杯子，泪眼婆娑。我害怕，沉默他很敏感，要是被他发现，他不会发现。赵磊急切地说，只要你按我说的做，下周3，你找个理由让他必须那天去开会，剩下的交给我。我认识几个人，可以制造一场意外，但那是犯法的，不被发现就不算犯法。赵磊笑了，那笑容让我想起土性的蛇。微微，想想以后，等拿到钱，我们去国外买栋面朝大海的房子，你想生几个孩子都行。孩子这个词让我的胃部一阵抽搐。我点开手机里的加密相册，上周在林薇化妆台抽屉最里层发现的孕检报告，妊娠6周，推算时间正好是她回娘家住3天的那周。而我的结扎手术记录就在手机里下一张照片上，日期是2年前。林薇说暂时不想要孩子，先拼事业的时候。我关掉相册，咖啡厅里赵磊正在描绘他们的美好未来。林薇安静地听着，偶尔点头，眼里有光，但那光与其说是向往，不如说是某种病态的热切。他在看猎物，而赵磊以为自己是猎人。邻桌的咳嗽声就在这时响起，监控画面对角，卡座4号，那个戴黑色鸭舌帽一直低头看报纸的男人突然剧烈的咳嗽起来，他弓着背，用手帕捂住嘴，肩膀颤抖。林薇被打断了，他皱眉，不耐烦地回头看了一眼，就那一眼，他的身体瞬间凝固了，像被按下暂停键的电影画面。他整个人僵在座位上，手指还捏着咖啡勺，但指节因为用力而发白，血液从他脸上褪去，嘴唇微微张开，却发不出任何声音。赵磊还在说话，所以你放心，我都安排好了，爸。林薇的声音很轻，轻得像幻觉，但赵磊听见了，他脸上的笑容僵住，顺着林薇的视线转头，邻桌的男人终于止住了咳嗽，缓缓摘下帽子，抬起头，花白的头发，深刻的皱纹，那双总是浑浊的眼睛此刻清明的吓人。林建国，我那位老实本分的岳父。林薇手里的咖啡杯掉在地上，瓷片碎裂的声音在安静的咖啡厅里炸开，像某种仪式开始的信号。服务生想上前，被经理一个眼神制止。整个咖啡厅不知何时已经清空了一半，剩下的客人似乎都对这桌的动静视而不见，继续低头喝自己的咖啡。完美的舞台，完美的观众。我从椅子上站起来，关掉笔记本电脑。窗外，城市的霓虹在夜色中流淌，我对折玻璃的倒影整理西装领带。镜子里的男人脸色平静，眼神深得像口井。该入场了。我拿起手机，给那个预定好的号码发了最后一条指令：清场，5分钟后我要在包厢见到他们3个人。发送。推开书房门时，我最后看了一眼墙上的结婚照，照片里林薇笑得很甜，头靠在我肩上，眼里有光，那是真的光，至少曾经是真的。我关上了灯，咖啡杯碎裂的声音还在空气里回荡。林薇坐在那里，像一尊突然风化的石像。他看着林建国，嘴唇颤抖着想说什么，但只发出几个破碎的气音。爸，你怎么？林建国没看他，他慢慢叠好手帕，放进西装内袋，动作仔细的有些刻意。然后他抬起头，目光先落在赵磊身上，那种眼神我见过。3年前，赵磊第一次来家里借钱时，岳父就是用这种看垃圾的眼神瞥他。赵先生，林建国的声音很平，平得像结冰的湖面。好久不见。赵磊脸上的血色也退了，他猛地站起来，动作大的撞到桌子，剩下的半杯咖啡泼了出来，在桌布上阴开一片污渍。林叔叔。赵磊挤出一个笑，但那笑容比哭还难看。真巧，您也来喝咖啡？不巧，林建国说，视线终于转向林薇。我女儿发消息说今晚和他爸一起吃饭，我等到7点半，没等到人就出来找找。每说一个字，林薇的脸色就白1分。爸，你听我解释。他伸手去抓林建国的袖子，林建国甩开了，他从怀里掏出一个信封，很旧的那种牛皮纸信封，扔在咖啡桌上，信封口没封，几张照片划出来，散在咖啡字旁边。第1张，林薇和赵磊在酒店前台，赵磊的手搭在他腰上，日期是上周3，林薇说公司团建要住1晚那天。第2张，赵磊的车停在我家小区外，凌晨2点，林薇从车上下来，回头和车里的人接吻，照片很清晰，能看清他侧脸的弧度。第3张是张诊断书复印件，手腕软组织挫伤，建议休息3天。就诊日期是林薇说有家暴淤青的那天，但就诊人签名栏是林薇自己的笔记。解释什么？林建国问，声音开始发抖，但不是因为伤心，是因为愤怒。
姐是你怎么用自己撞出来的伤诬陷你丈夫家暴？姐是你怎么用你爸当幌子？出来和这个垃圾私会！爸！林薇尖叫起来，不是这样的，是陈默他先。陈默先什么？林建国从口袋里掏出手机，点了几下，放在桌上，录音开始播放。先是一阵咖啡厅的背景音，然后林薇的声音清晰传出来：我爸那老糊涂很好骗，我说什么他都信，等事成了分他点钱打发了就行，反正我妈也活不了几个月了，到时候他一个人。录音停在这里，林建国按掉手机，看着林薇，眼神里有什么东西彻底碎了。你妈肺癌晚期，在医院化疗，他一字一顿地说，每个字都像从牙缝里挤出来的。你上周去看过他一次，做了10分钟，说有事就走了。你知不知道他晚上疼得睡不着，喊的都是你的名字？林薇终于哭了，这次是真的哭，肩膀颤抖，眼泪大颗大颗往下砸，妆花了，露出眼底的青涩。他想说话，但只能发出呜咽。赵磊突然动了，他抓起椅背上的外套，转身就要走。赵先生，咖啡厅经理不知什么时候站在了过道口，身后还跟着2个穿黑衬衫的男人。经理还是那副职业笑容，但眼神冷了。您的账单还没结？我现在结。赵磊去掏钱包，不止咖啡的账单。经理侧身看向我，我在这时推开了咖啡厅的门，门上的风铃响了一声，所有人在那一刻转头。林薇的眼睛瞪大，瞳孔剧烈收缩，像看见鬼。赵磊手里的钱包掉在地上，纸币散了一地，只有林建国没动。他甚至还坐在那儿，低头看着桌上那些照片，背驼得很厉害。我走进去，皮鞋踩在大理石地面上，声音在安静的咖啡厅里格外清晰。沉默。林薇的声音变了调，你怎么会？我怎么会在这儿？我停在卡座边，扫了一眼桌上的狼藉。这家店我上个月刚买下，听说咖啡豆不错，来尝尝。我拉开林建国对面的椅子坐下，对经理抬了抬手，3杯美式，1杯拿铁。我说，赵先生应该需要点甜的压压惊。经理点头离开。那2个黑衬衫男人往前一步，堵死了过道。赵磊僵在原地，冷汗从鬓角滑下来，他想坐回去，但看了看椅子，又看了看我，最终选择了站着。坐啊，我说，站着多累。他机械的坐下，动作僵硬的像木偶。林薇在哭，眼泪糊了一脸。他想抓我的手，我避开了，从西装内袋掏出手帕递过去，他没接，手悬在半空，然后慢慢收回去，捂住了脸。沉默，你听我说。他的声音从指缝里露出来，都是赵磊逼我的，他威胁我，我没办法。威胁你什么？我问。他有我的照片，以前的照片。他哭得更大声了。什么照片？林建国猛地抬头。薇薇，你说清楚。是以前。林薇说不下去了，只是哭。我端起服务生刚送来的水，喝了一口，放下杯子。2019年6月，滨江酒店1608房。我看着赵磊，需要我继续说吗？赵磊的脸彻底白了。你胡说什么？那天晚上林薇大学同学聚会，你也在。我继续说，语气平静的像在读财报。他喝多了，你送他回房间，第2天早上你拍了照片，300多张，7个不同角度，存在你电脑里一个叫收藏的文件夹里。需要我把备份投影到墙上吗？林薇的哭声停了，他放下手，脸上还挂着泪，但眼睛死死盯着我，像第一次认识我这个人。他喉咙动了动。你怎么？我怎么知道？我笑了笑。赵磊，你电脑的密码是你生日加车牌后4位，太简单了。顺便，你云端自动备份我也看了，除了照片，还有不少有趣的东西，比如你公司真实的账本和你报税用的那份不太一样。赵磊猛地站起来，又被身后的黑衬衫按了回去。你这是犯法。他吼，你这是侵犯隐私。犯法。我轻身向前，手肘撑在桌上，看着他。那你告诉我，用照片威胁一个女人3年，让她偷丈夫的商业计划书给你，算不算犯法？让她从丈夫账户转钱给你填公司的窟窿，算不算犯法？让她假怀孕骗离婚财产。我顿了顿，这个可能真怀了，但孩子是你的，对吗？死记。连林薇的抽泣声都停了。林建国的呼吸声很重，他盯着赵磊，眼睛红得吓人。你说什么？他声音嘶哑。什么孩子？我看向林薇，他下意识捂住肚子，那是个保护性的动作，很自然。然后他反应过来，手僵在那里，收也不是，放也不是。6周。我说，孕检报告在你化妆台抽屉里，
夹在那本《百年孤独》里，书签是第112页，马尔克斯写过去都是假的，回忆没有归路那一页挺应景的。林薇终于崩溃了，是你？他指着我，手指颤抖，你监视我，你在我房间装摄像头，你这个变态！我没进过你房间。我平静地说，是王婷告诉我的，这个名字像一记闷棍。林薇彻底傻了，王婷，我闺蜜，她喃喃，然后突然笑了，笑声尖利的刺耳，哈哈哈，连她都，你们都骗我，你们都，她没骗你。我说，她只是选择了一个对她更有利的阵营，毕竟她丈夫出轨的证据在我手里，而她不想净身出户。我重新靠回椅背，看着这三个人，一个是我结婚3年的妻子，正用看仇人的眼神看我；一个是我岳父，低着头，肩膀垮着，像老了10岁；一个是我妻子的前男友，汗湿透了衬衫，眼睛乱转，在找逃跑的路。好了，我看了眼手表，时间差不多了。赵先生，我们来谈谈你公司的事，我公司跟你没关系。赵磊还想硬撑，是吗？我拿出手机，点开一份文件，推过去，这是你公司这季度的真实财报，现金流负240万，供应商欠款180万，银行贷款下个月到期，金额300万，而你现在账户里，我笑了笑，不到5万块。赵磊盯着手机屏幕，嘴唇开始抖。你怎么？我怎么拿到内部账本的？我替他说完，你财务总监，姓李对吧？他儿子在国外读书，去年涉嫌吸毒被抓，保释金20万美金，是我匿名支付的，条件是我需要的时候他得给我点东西。赵磊瘫在椅子上，但这不是最糟的。我继续说，语气轻松的像在聊天气。最糟的是，你上周试图贿赂招标办刘主任的那50万，转账记录在刘主任自首时一并交给纪委了。顺便说，刘主任是我大学师兄，他儿子是我资助上大学的，你陷害我！赵磊吼起来，想扑过来，被黑衬衫死死按住。陷害？我挑眉，转账是你账户转的，话是你亲口说的，录音需要我放吗？刘主任戴罪立功，主动交代，你猜他会怎么说？赵磊不吼了，他坐在那儿，眼神空洞，像被抽走了魂。林薇看着他，又看看我，突然开口，声音很轻，沉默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终于看向他，看了很久，然后我说，我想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的。什么？从什么时候开始？你决定和赵磊一起，计划让我意外死亡的。我顿了顿，补充道，下周3，暴雨，高速，刹车失灵，是这个剧本吗？林薇的脸彻底没了血色。林建国猛地抬头，你说什么？我没回答，只是看着林薇，她张了张嘴，没发出声音，眼泪又涌出来，但这次是那种无声的绝望的哭。她摇头，不停地摇头，像要把某个事实从脑子里甩出去。我没有。她终于发出声音，嘶哑的不像她，我没想杀你，是他逼我的。他说如果我不配合，就把照片发给我妈，我妈病成那样，她会受不了的，所以你选择杀我。我问，不是杀你。他抓住桌子边缘，指节发白，是假的。我只是想假装答应他，然后我会报警的，我真的会。那你为什么要把我的行程表发给他？我问，为什么要在我的车里装定位器？为什么要打听我常走的那段高速哪个位置容易出事？他答不上来，只是哭得撕心裂肺。林建国站了起来，他走到林薇面前，抬手，我以为他要打他，但他只是把手放在他头上，很轻的，像他还是个小女孩那样。微微，他说，声音很哑，你妈昨晚醒了，跟我说，她梦到你小时候掉河里，她拼了命把你捞上来。她说，微微还小，不能死。林薇的哭声停了，她抬头看他爸，眼泪糊了一脸。爸，你妈还说，林建国继续说，每个字都像在滴血，如果有一天他走了，让我一定看好你，别让你做傻事，别让你变成连自己都讨厌的人。他收回手，转向我，沉默。他说，给我个面子，今天的事到此为止，微微欠你的我还，赵磊欠你的我也帮你要回来，但别报警，行吗？他妈还在医院，经不起这个。我看着这个一夜白头的老人，3年前他牵着林薇的手交给我，说，我女儿脾气不好，你多担待。婚礼上他喝醉了，拍着我的肩膀说，沉默，我就这一个女儿，你对她好点。我说好。现在我看着他说，爸，
不是我不给您面子，我拿出手机，点开另一个录音文件，播放，先是林薇的声音，冷静的可怕，对，就那段路，他每周都走，车速很快，刹车片我上周动了手脚，但还能用，就是雨天容易打滑。然后赵磊的声音，监控呢？那段路监控坏了3个月了，一直没人修，我跟交警队的刘哥确认过，好，事成之后，钱到手，我们立刻走。你爸那边老糊涂一个，给点钱就打发了，实在不行。林薇顿了顿，他不是一直有高血压吗？录音停在这里。林建国晃了一下，扶住桌子才站稳，他盯着林薇，眼神从震惊到不信到绝望，最后变成一片死寂的灰。林薇也在看他，嘴唇动了动，想说什么，但最后什么也没说。他低下头，肩膀垮下去，像所有的力气都被抽干了。咖啡厅里只剩下空调的嗡鸣声，然后敲门声响起，不紧不慢，3声。经理去开门，几个穿制服的人走进来，为首的中年男人出示了证件。哪位是赵磊？林薇，我们接到报案，请配合调查。林薇猛地抬头看我，眼里最后一点光也灭了。你报警了？他问，声音轻得像梦呓。我站起来，整理了一下西装下摆，罪名是谋杀未遂，证据我已经提交了。顺便，赵磊公司的税务问题，金针的同志应该也会感兴趣。警察走过来，给赵磊戴上手铐，他没反抗，像个木偶一样被带走了。另一个女警走向林薇，动作还算客气，但很坚决。林薇站起来，没看警察，只是看着我，沉默。他说，你赢了。我没回答，他笑了笑，那笑容惨淡的像块凋谢的花，但你也没赢。他轻声说，然后转身跟着警察走了。林建国还站在那儿，看着女儿的背影消失在门口，然后慢慢转过头看着我。他妈那边，他嗓子完全哑了，我会请最好的护工。我说，医药费我来，您如果需要，我可以安排您去外地住一段时间，清静清静。他摇头，踉跄着往外走，没要我扶。走到门口时，他停了一下，没回头，说，沉默，对不起。然后他走了，咖啡厅彻底空了。经理走过来，低声问，老板，要打烊吗？我说，把今天监控的母带给我，还有包厢准备好，5分钟后有客人到。客人？我看向窗外，警车的红蓝灯在夜色中闪烁，渐渐远去。我说，3个客人，分别谈。包厢门在我身后关上，隔音很好，外面的世界瞬间被屏蔽。这里只有一张黑色长桌，3把椅子，还有墙上那幅抽象画，扭曲的线条纠缠在一起，像某种隐喻。我在主位坐下，打开笔记本电脑，屏幕上跳出3个实时监控画面。审讯1室，林薇坐在不锈钢椅子上，双手抱臂，眼神空洞。审讯2室，赵磊在出汗，警察问1句，他答3句，语无伦次。接待区，林建国弓着背，手里端着一次性纸杯，水已经凉了，他没喝。我戴上蓝牙耳机，调出录音软件，第一段录音开始播放。时间2个月前，周3晚9点47分，地点我家书房，鼠标点击声，键盘敲击声，然后是我的声音。对折电话，张队，我发你邮箱了，林薇周3晚上的行踪轨迹。对，公司监控显示他6点准时下班，但他说加班到10点。电话那头的声音模糊，陈总，这只能证明他说谎，不能证明什么。所以需要继续跟我雇的人拍到了照片，他每周3都去滨江路那家快捷酒店1608房，开房记录用的假名，但身份证号是赵磊的。沉默。还有他这3个月从我们共同账户赚了8笔钱，总额120万，收款账户是赵磊公司的壳公司，经营范围是建材，但实际流水全是娱乐消费。张队，你想怎么处理？证据链还不够，我要知道赵磊用什么威胁他。另外，我怀疑赵磊的公司涉及非法集资，正在查。录音停，我切到第2段录音。时间1个月前，周5下午3点15分，地点某茶楼包厢，茶杯轻碰的声音，然后是一个女生带着哭腔，陈哥。我真的不知道薇薇会做到这一步，她只是跟我说赵磊手上有他以前的照片，他没办法。什么照片？王婷抽泣，大学时候的那种照片。赵磊说如果他不听话就发到网上，还要寄给他妈。阿姨病得那么重，薇薇怕刺激他，所以你帮他打掩护。王婷，我也是被逼的。赵磊说我要是敢说出去，就把我老公出轨的证据发给我公婆，
我公公心脏不好，会出人命的。沉默。你老公出轨的证据，我有更全的视频、照片、开房记录、银行转账，够你离婚10分到他70%财产，还能让他净身出户。王婷的呼吸停了。条件是你继续当林薇的闺蜜。他说什么你听什么，但他要你做什么，你第一时间告诉我，特别是如果他提到我的行程或者我的车。王婷，好，录音停。我关掉录音，打开加密文件夹，里面是过去2个月的完整记录。林薇手机通讯录的备份，他每周3晚上删除和赵磊的通话记录，但云端同步被我截留。他电脑浏览历史，搜索记录包括刹车失灵事故鉴定、高速路段监控盲区、意外死亡保险理赔流程、车载 GPS 数据。他上个月曾3次独自开车去城郊一段废弃公路，停留时间均超过半小时。我后来去看了，那段路陡坡急弯，护栏损坏，没有监控。银行流水明细，除了转给赵磊的120万，还有3笔共计50万的取现，取款地点都在赵磊公司附近。孕检报告原件扫描件，医院是市妇幼保健院，挂号用的是假名林薇，但身份证号是他的。检查医生姓赵，是赵磊的远房表姐。文件最后是一份协议书草案，标题是离婚财产分割及人身保险受益权变更协议，起草日期是10天前，甲方空白，乙方签名处有林薇的笔记练习稿，关键条款，甲方陈默自愿将名下所有不动产、股权及保险受益权全部转让给乙方林薇，本协议自双方签署之日起生效，但若甲方在协议签署后30日内发生意外身故，则本协议自动作废，乙方直接依据继承法获得甲方全部遗产。聪明，如果签了，他拿钱；如果我死了，他拿更多钱。我合上电脑，正好敲门声响起，经理带进来第一个人。林建国坐下时，椅子发出轻微的呻吟。他老了，这2个小时像抽走了他最后的精神气。他看着我，眼神复杂，有愤怒，有羞愧，还有一丝求饶。沉默。他开口，声音哑得像砂纸。微微，他妈真的不能知道。我没说话，推过去一个文件夹，他打开，手开始抖，里面是3份东西。第一份是林薇从高中到现在的心理诊疗记录，诊断结果重度焦虑 PTSD 创伤后应激障碍，病原事件标注2019年6月性侵。第2份是赵磊的犯罪记录复印件，不是本地的，是他在外地时涉嫌迷奸另一名女性的报案记录，后因证据不足撤案。第3份是一份公证过的遗嘱复印件，立遗嘱人林建国的妻子周秀兰，内容他名下所有财产，一套老房子，存款37万，全部留给外孙或外孙女，但前提是我的女儿林薇必须生活幸福，不受胁迫。林建国盯着第3份看了很久，然后他哭了，没有声音，只是眼泪从浑浊的眼睛里滚出来，砸在纸上，阴开一小片湿痕。秀兰他喉咙动了动，他早就知道了，妈比您敏锐。我说他半年前就开始存私房钱，托护士长帮忙找律师立遗嘱，他怕微微被赵磊控制，想留条后路。林建国抹了把脸，但眼泪止不住。我是个废物。他说女儿被欺负，我不知道，老婆生病，我只会借钱，现在我还得靠女婿。爸，我打断他，我不是在帮您，我是在做交易。他抬头，我推过去第2份文件，他的受贿记录，时间跨度7年，金额不大，但笔数多，涉及他单位的基建采购，行贿方式赵磊介绍的一个建材商，这些够您进去住几年。我说，但如果您配合，我可以让他消失。怎么配合？第一，出庭作证，证明林薇长期受赵磊胁迫，包括性侵证据和威胁照片。第二，把您手里赵磊行贿的其他证据交出来，我知道您留了一手。第三，我顿了顿，去看您妻子，告诉他微微没事，只是出差了。林建国沉默了很久，微微会坐牢吗？谋杀未遂是重罪。我说，但如果能证明他是被胁迫，且在最后阶段主动终止犯罪，可以轻判。赵磊是主谋，他是胁从，能多轻不知道，看证据，看律师，看法官。我实话实说，但如果您不配合，他最少10年。林建国闭上眼睛，在睁开时，里面只剩一片灰败的决绝。我配合。他说，证据在我家阳台花盆底下，用塑料袋包着，包括赵磊让我签的假合同，还有他给我的现金照片。好，我点头。
您先回去，明天我的律师会联系您。他站起来踉跄了一下，我扶住他，他看着我，突然说：沉默，对不起，还有，谢谢。我没接话，只是按了呼叫铃。经理进来，带他出去，门关上。我揉了揉眉心，耳机里传来声音：老板。赵磊那边撂了，他承认迷奸林薇，承认用照片威胁，承认策划谋杀，但坚持说林薇是主谋。正常。我说让他继续表演。林薇那边呢？不说话，一直哭。女警在安慰他，让他哭，哭够了，带过来。是。等待的10分钟里，我调出了赵磊公司的完整账目，比我之前拿到的更精彩。虚开发票，偷税漏税，金额470万，挪用项目资金用于个人挥霍、赌场流水、奢侈品消费、包养小三、伪造合同、骗取银行贷款300万，其中150万已转移至境外账户，行贿记录涉及7名公职人员，单笔最高80万。这些足够他把牢底坐穿，但还不够，我要的是他永远出不来。门又响了，赵磊被带进来，手铐已经取下，但手腕上有明显的红痕。他坐下，眼睛布满血丝，但还在强撑。沉默。你牛逼。他咧嘴笑，但笑容扭曲，搞这么大阵仗，不就是为了个女人吗？林薇那种货色，大学时候就跟过我，早就不值钱了。我没让他说完，我把笔记本电脑转过去，屏幕对折他，上面是他儿子在澳洲私立学校的照片，15岁，打篮球，笑得很阳光。下一张是他母亲在老家小院晒太阳的照片，老人眯着眼，手里拿着针线。赵磊的笑容僵住。你儿子去年打架，被学校开除，我托关系让他进了更好的学校。我慢慢说，你母亲白内障手术是我安排的医生，费用我付的。你前妻乳腺癌早期，体检是我提醒他去做的，现在康复了。赵磊的脸色一点点变白。你想说什么？他声音发紧。我想说，你做人很失败。我点开下一张照片，是他包养的那个女大学生的流产记录，日期是上个月，连情人都保护不好，你还想保护谁？他猛地站起来，又被身后的安保按回去。沉默。你他妈坐下。我说，我不是在跟你谈判，我是在通知你。我推过去一份文件，股权转让协议、认罪认罚具结书、境外资产返还声明3份，每份都需要他签字。签了，你儿子能读完书，你母亲能安享晚年，你前妻能拿到一笔补偿。我说不签，这些照片和资料明天会出现在你儿子学校的论坛，你老家的村委会公告栏，还有你前妻的新婚丈夫手里。赵磊的手在抖，他盯着那些文件，眼球充血，像困兽。我给你留了条路，我补充，认罪态度好，主动交代，返还赃款，配合指证其他受贿人员，这些加起来判10年左右。表现好减刑，6、7年能出来。你儿子那时已经大学毕业，你母亲我会替你照顾。你会这么好心？他嘶声问。不会，我坦然。但你进去了，林薇才能轻判，他轻判，爸才会配合我，一环扣一环。你是最不重要，但那环但不能断。赵磊笑了，笑得比哭还难听。所以你他妈还是个情种。他啐了一口，为了个给你戴绿帽的婊子费这么大劲。我没生气，只是又点开一张照片，是他电脑里收藏文件夹的缩略图，几百张不堪入目的照片，女主绝不止林薇，还有另外3个女孩的脸，都被打了码，但能看出年纪很小，这些够你加刑到无期。我说，我给你的选择是仁慈。赵磊彻底瘫了，他盯着那些照片，额头抵在桌面上，肩膀开始抽搐。我签。他声音闷在桌板里，但我有个条件，说别告诉我儿子我是为什么进去的。他抬起头，眼泪鼻涕呼了一脸，就说我出国做生意了。我沉默了几秒。可以。他把3份文件拖过去，手抖得厉害，笔掉了2次。签完字，他像被抽了骨头，瘫在椅子上，眼睛盯着天花板，空洞无神。安保带他出去，门关上，包厢里只剩我一个人。我靠近椅背，闭上眼睛，耳机里女警的声音响起：陈先生，林薇情绪稳定些了，要现在带过来吗？再等5分钟。我说，让他喝点热水。好。5分钟。我睁开眼，打开手机相册，最上面那张是3年前的婚礼照片，林薇穿着婚纱，笑着把蛋糕抹在我脸上，眼睛弯成月牙，里面全是光。那时的他是真的，那时的我也是真的。我锁屏，把手机扣在桌上，门第3次响起，林薇走进来，
换了身衣服，是经理准备的干净衬衫和裤子，素颜，头发扎成低马尾，眼睛红肿，但没再哭。他坐下，看着我，很平静，沉默。他说：“我们聊聊。”林薇坐下的姿势很直，背脊绷得像一把拉满的弓。他没看我，目光落在桌面的木纹上，像在研究某种古老的密码。包厢的灯光从上往下打，在他眼睑下投出2片青灰色的阴影，让那张肃静的脸看起来有些陌生。我们没什么可聊的了。我打破沉默，声音在密闭空间里显得过于平静。律师会处理后面的事。律师，他终于抬眼，嘴角扯出一个没什么笑意的弧度。沉默，3年夫妻，最后只剩律师。我没接话，把一份文件夹推过去。离婚协议书、财产放弃声明、监护权归属协议3份，每份首页都贴了黄色便签，标注了需要签字的地方。他没翻，指尖在封面上点了点，很轻。孩子不是你的，他说，陈述语气。我知道，我结扎的记录你看到了。所以这3年，他顿了顿，你一直在等我怀孕，好证明我不忠。不是，我说我在等你回头。他笑了，这次是真的笑，肩膀抖动，笑声很空。回头，他重复这个词，像在品尝某种古怪的味道。回哪儿去？沉默。从赵磊第一次把照片发给我妈看的那天起，我就回不了头了。我等着他说下去，但他停了，手指从文件夹移到咖啡杯，那是经理刚送进来的，还冒着热气。他捧起杯子，没喝，只是暖手。我妈那天晚上吞了半瓶安眠药，她看着杯中晃动的液体，发现的早，洗胃就回来了。我跪在病床边，她抓着我的手说：“微微，妈不怕死，妈怕你活得不像个人。”咖啡杯沿留下半个淡红的唇印，她的口红已经擦掉了，那是刚才哭时咬破嘴唇的血。赵磊说照片是备份，删了还有。他还说，如果我敢报警，就把视频发到我爸单位，发到你公司，发到网上。他抬起头，眼神很空。我爸那人，你知道的，要面子。你公司那时候在竞标政府项目，一点丑闻都不能有，所以你就选了最蠢的办法。我说是，他承认的很干脆。我蠢，我懦弱，我活该。但沉默，这3年我没有一天不想杀了他。你想杀的是我。是，他再次承认。但杀了他，他同伙会把照片视频全发出去。杀了你，我继承你的财产，可以用钱买他闭嘴，买他手里的所有备份。逻辑清晰，思路明确。如果不是用在谋杀亲夫上，我可能会夸他一句聪明。你知道赵磊是什么人吗？我问。人渣。知道他迷奸过多少人吗？知道他公司是空壳吗？知道他把你的钱都输在赌场吗？知道。他放下杯子，但那些照片视频在他手里，我只能赌我杀了你拿到钱，赌他拿了钱会守约，赌我能重新开始。你赌输了。他第3次说这个字，我输得彻底。你从一开始就知道，对吧？我没否认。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他问。你第一次从共同账户转钱给那个建材公司，我说20万，备注货款，但那个公司的主营业务是服装贸易，不卖建材。他闭上眼睛，像在回忆。然后呢？然后我查了赵磊，查到他前科，查到他公司账目，查到他包养的女学生流产，查到他儿子在澳洲的学费是你付的。我顿了顿，还查到你每周3去酒店，但只是坐在房间发呆，1小时后就离开。你没和他上床，至少这3年没有。他猛地睁开眼。你以为我在乎这个？他声音提高了。沉默。我不爱他，我恨他。每次他碰我，我都想吐，但我没办法。你有。我打断他。你有无数次机会可以告诉我，可以报警，可以在他第1次威胁你时就来找我，而不是偷我的计划书给他，让他用我的方案去骗投资。这是我第1次提高声音，在空荡的包厢里。他撞在墙壁上，又弹回来。林薇愣住了，然后他开始发抖，从指尖开始蔓延到整个肩膀。他抱住自己，像很冷。那个计划书。他声音也抖，是他逼我的。他说如果我不拿，就什么，就把照片发出去。我冷笑。林薇，我认识的你，大学时被小混混堵巷子里，敢拿板砖往对方头上砸，工作后被人抢项目，敢直接闯进总经理办公室对峙。你是那种会被几张照片威胁3年的人吗？他不说话了，只是发抖。除非我往前倾身，手肘撑在桌上，盯着他。那些照片不单单是照片，除非那件事
不单单是迷奸，他猛地抬头，瞳孔收缩。你查到了什么？他声音绷得很紧。不多。我重新靠回椅背，只查到赵磊当年有个同伙，姓刘，现在在监狱里。他是因为另一桩强奸案进去的，但审讯记录里提到过滨江酒店多人录像。我的人上个月去探监，他承认了。林薇的脸瞬间惨白，血色褪得干干净净，连嘴唇都白了。他张了张嘴，没发出声音，手指抠进手臂，指节泛白。几个人？我听见自己问，声音很平。3个。他终于说，声音轻得像羽毛。赵磊，他，还有一个，我不认识。包厢里安静的可怕，空调的嗡鸣，远处街道隐约的车流声，还有我们2人的呼吸。为什么不说？我问。说什么？他突然笑了，眼泪毫无预兆的滚下来，说我被3个人轮奸了，说我被拍了视频，说我这辈子都洗不干净了。沉默。你知道被人用那种眼神看着是什么感觉吗？同情、怜悯，还有藏不住的恶心。我不会。你会。他打断我，眼泪流得更凶。你会的。你那么骄傲一个人，怎么能接受你老婆是那种人？而且赵磊说了，如果我告诉任何人，他就把视频发到网上，配上我的名字、单位、家庭住址。我妈会看到，我爸会看到，你同事会看到，所有人都会看到。他说不下去了，捂住脸，肩膀剧烈颤抖。这一次哭声不再是演戏，是压抑了3年的从骨髓里渗出来的绝望。我没动，没递纸巾，没说话，等他哭到打嗝，渐渐变成抽泣，才开口。所以你想杀我，不是因为恨我，是因为你觉得只有我死了，你才能拿钱买回视频，然后让这件事永远消失。他点头，动作很轻。但你知道赵磊不会守约。我说，那种人会一辈子缠着你，把你吸干为止。我知道。他抹了把脸，露出一个惨淡的笑。所以我没打算活。杀你，拿钱给他，然后我自杀。遗书我都写好了，放在银行保险箱，等我死了，律师会交给你。他从口袋里掏出一把折叠钥匙，推过来，编号207，密码是你生日。我看着那把钥匙，没碰。但你改主意了。我说，你没在我的刹车片上动手脚，上周我去检查过，车好好的。是。他承认。我下不去手。我看着你睡觉的样子，看着你早上给我热牛奶的样子，看着你因为我一句想吃城南的蛋糕就开车穿过半个城市的样子，我下不去手。他深吸一口气。所以我换了计划。我答应赵磊，说周3动手。但其实我约了他周3在废车场见面，说我拿到了钱，要跟他做最后交易。我包里藏了刀，打算跟他同归于尽。他抬起头，眼睛红肿，但眼神很清明。沉默。我没想让你死，我想让赵磊死，然后我死。你好好活着，找个干净的女人，生孩子，过正常日子。这是我唯一能替你做的。我沉默了很久，久到他以为我不会再说话。准备起身离开时，我开口了。赵磊电脑里的视频和照片我已经删了，云端备份，移动硬盘，他存在朋友那里的 U 盘，所有我能找到的都删了，剩下的我安排了人继续找，找到就销毁。他僵住。他那个同伙姓刘的，上周在监狱突发心脏病，没抢救过来。另一个我还在找，但应该快了。他的呼吸开始急促。至于你妈那边，我请了专家会诊，新的靶向药有效，肿瘤缩小了。你爸的受贿证据我处理掉了，他明天会去纪委主动说明情况，退赃处分，但不用坐牢。他喉咙动了动，发不出完整的声音。还有这个。我从公文包里拿出最后一份文件，推过去。刑事谅解书，申请人是我，被谅解人是他。事由是因长期受胁迫产生精神障碍，在他人教唆下产生错误念头，但未实施任何实际危害行为，且主动终止犯罪计划签了他。加上你爸的证词、赵磊的指认以及你的精神鉴定报告，可以争取缓刑。我说不用坐牢，但需要接受社区矫正和心理治疗。他盯着那份文件，像盯着什么怪物。喂，什么？因为你妈需要人照顾，我说的很快，像在背台词。因为你爸老了，因为王婷的丈夫出轨证据是我给的，他欠我人情，答应以后照顾你。因为我停了一下，
因为3年前婚礼上我说过，无论健康疾病、顺境逆境，我都会陪着你。我食言了3年，现在补上不算晚。林薇的眼泪又涌出来，但这次她没哭出声，只是任由眼泪往下淌，在脸上冲出2道湿痕。沉默。她说我不配。我知道。我说我也没说我原谅你。她愣住。我帮你是因为你是我老婆，至少法律上还是因为你妈对我很好，每次去都给我包饺子，是因为你爸虽然窝囊但没害过人。我顿了顿，但我不原谅你，不原谅你偷我计划书，不原谅你转我的钱，不原谅你计划杀我，哪怕你没动手。他点头，一下一下，很用力。应该的。他说我也不原谅我自己。那就好。我站起来把文件签了，律师会处理后面的事，你暂时住回你爸妈家，别出门，媒体可能会去。赵磊的案子开庭前，我会安排你去见你妈一面，但别说太多，她身体受不了。他也站起来，但没动，只是看着我。然后呢？他问离婚吗？离。我说但等你状态好点再说，现在离对你争取缓刑不利。那你呢？我拿起外套，我该去处理最后一个麻烦了。赵磊，不。我拉开门，没回头。是你电脑里那个加密文件夹，名字叫备用计划的。王婷刚刚告诉我，你上周紧急修改了密码，但他在你改之前备份了一份。身后转来杯子落地的碎裂声，我转身看见林薇扶着桌子，脸色比刚才还要白，白得像纸。他嘴唇哆嗦。你看了，还没来得及。我说，但你现在这个反应让我很好奇里面是什么。我走回来，一步步，皮鞋踩在地毯上，没有声音，但他像被踩到尾巴的猫，整个人绷紧了。别打开。他声音在抖，求你了，沉默，别看。那是我最后一点尊严了。我停在离他一步远的地方。林薇，我说这3年你骗我，偷我，甚至计划杀我。现在你让我别看一个文件夹，说那是你的尊严。我笑了，很轻。你觉得我会听吗？他闭上眼睛，眼泪从睫毛缝隙里渗出来。你会后悔的。他说可能吧。我转身，这次真的往外走，但比起后悔，我更讨厌不明不白。门在我身后关上，最后一眼我看见他滑坐在地上，蜷缩成一团，像被抽走了所有骨头。我没停。走廊很长，灯光很亮，我的影子拖在地上，拉得很长。经理等在拐角，递过来一个银色 U 盘。老板，王婷送来的，说是从林小姐电脑里拷的，密码是6个数字。他试了林小姐的生日、您的生日、结婚纪念日都不对。我接过 U 盘，金属外壳很凉。他试了多久？大概半小时。后来她丈夫打电话催，她就先走了，让我转交给您。知道了。我把 U 盘放进口袋，继续往外走。手机震了一下，是律师发来的消息。陈总，赵磊那边全撂了，包括他贿赂刘主任的细节，金针已经介入，他公司被封了。另外，他主动供出一个同伙，叫李威，是当年滨江酒店案的第3人，现在在云南做玉石生意，已经通知当地警方了。我回好。走出咖啡厅，凌晨的风灌进来，带着深秋的凉意。街对面，林建国的车还停在那里，他没走，坐在驾驶座，头埋在方向盘上，肩膀在抖。我没过去，上了自己的车，引擎启动，暖风慢慢吹出来。我拿出那个 U 盘，插进车载接口，屏幕上跳出输入密码的弹窗，6个数字。我试了我的生日，不对；他的生日，不对；结婚纪念日，不对；离婚协议书签署日，不对。我停顿片刻，输入另一串数字，2019年6月15日，滨江酒店那天的日期，密码错误，还剩最后一次尝试机会。我靠在椅背上，看着车窗外来往的车辆。这个城市从不真正睡着，总有人在赶路，总有人在告别，总有人在计算得失。我想起3年前林薇答应我求婚的那天，下很大的雨，她没带伞，跑到我公司楼下，浑身湿透，眼睛却很亮。她说沉默。我想好了，我愿意。那时她的眼睛是真的亮，没有秘密，没有恐惧，没有算计，只是一个女孩决定嫁给一个男人，然后好好过一辈子。我坐直身体，输入最后一串数字，2019年3月28日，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日子。那个我加班到凌晨，在便利店买关东煮，他穿着睡衣冲进来买卫生巾，结果没带钱，我帮他付了，他说要还我，我说不用，他非要加我微信说转账，然后我们坐在便利店窗前聊到天亮的晚上，密码正确。
文件夹打开了，里面只有一个 Word 文档，名字叫日记。我点开，第一行字跳出来：2019年6月15日，我被杀了，但没人知道。我的手停在鼠标上很久，没有动。